各位教友们好，我常说来到基督教会是最有福气的。今天我们有一个非常有兴趣的题目一起学习，叫做我优先。我会先告诉你，我优先这个思想呢是不信耶稣人讲的。刚才圣经没读出来，耶稣是我们的榜样，他不是讲我优先。OK， 信耶稣人不讲我优先，我优先呢是不信耶稣人讲的。耶稣的方法，但是呢，我优先呢也不是很错的事情，因为我们必须先救自己，然后才能够救别人。呀，很高兴看见你。耶稣的方法与人的方法有不同的方法。这次我们研究的经文呢，刚才朱弟兄读出来了，是马太福音20:27-28。主耶稣说：“谁要我优先？”啊，这是现在的翻译，就必做你们的仆人。所以很多时候我去北京、南京、OK、上海这些大城市，都是我20几年前最后一次是2014常去的地方。他们不相信我这个美国政府注册牧师也扫地倒垃圾，他们不相信的。在中国那边呢，牧师是高高在上，而且他们也是很忙，也不能怪他们，他们根本没有时间，看见地上有垃圾，他们没有时间看见的。总而言之呢，主耶稣说：“谁要我优先，就必做你们的仆人。正如人子来了，不是要受人的服侍，乃是要服侍人。”还有，不是停在那里，要舍命做多人的赎价，啊，大家背起来。我们来教会是要学习服侍人，不是要坐在那里等人来服侍我。这是我们从小就知道的。上帝恩待我，我60多年前就碰到一些老美，我们叫老美。老一代的美国人，他们有好几点值得我们效法的，就是讲话诚实，一句就一句，你不需要再问他。他们说话呢，讲了的话就是这样，他不需要再多说的。还有他们非常守时间。他们说什么时候到就什么时候到。所以上帝恩待我，我在教人工作从1960年开始到现在，你可以算了，1960年算到现在你自己可以算，我是一辈子不迟到的。而且上帝恩待我，我做得到。因为我觉得我们中国人应该比全世界所有其他人更准时，他们能够不迟到，我也能够不迟到，而且是做到一辈子不迟到。我来旅游45年，还没有人发现我有一次迟到。有一次差一点破例了，就这里下大雪，我的车来到那里堵在那里，我就在想，惨了，这一次我一辈子有一次了。上帝恩典救了我，有人认识来帮我推上来，所以我就想办法，这个车坏了以后要4轮 开动的，这里大雪我也可以开上来，就是保持一辈子迟到。因为我们中国人能够比全世界
任何人更好。这是我在地上活着的一个人生目标，我要比他们更熟悉。上帝恩待我，我守了60多年了。你们年轻人要学，不要说我女孩子我漂亮我会迟到，这话我一说的明白吗？明白，迟到是表现你高档吗？不要搞这个。 OK， 总而言之这些我都知道的。必做你们的仆人，正如人子来不是要服侍人，乃是要不是要人服侍我，乃是要服侍人。等一下我们再搞英文啊。我要先优先是没有错，问题出在什么办法得到我优先。那耶稣很谦卑，等一下我们会看，谦卑到愿意成为人的样子，用人的自私方法得到我优先，把所有的人踩下去，然后我就优先。看这个世界，我找到有个人在圣经里面是这样，就约翰2:19，约翰3:19，这个人呢，我们翻译丢的肥，丢头肥是不对的，他是啊 ，diotrephes 啊，你可以 diotrephes， 你现在我会读了。OK， 上个恩待我，香港我们幼稚园开始就有 ABC 了，而且我们学的英文比美国人更好，我们还有句子构造分析，他们美国人没有的，明白吗？英文句子构造分析，他们英文叫 bisect sentence， 明白吗？这个我们也学的。这个人呢、啊，是一个非常好的人的方法。他要在教会里面做我优先，他怎么做法呢？他实行不接待我们，他要使用他的权柄。他在教会里面有势力，他实行不接待我们。啊，他不接待的是什么人？这个他不接待的是什么样的人？他不接待。使徒约翰是其中之一，连使徒约翰他也胆敢不接待。上帝恩待我，这个教会有人敢说不接待我们，我就可以告诉他 You move on。 把我学的最好的这一句 You move on， 你升级了，你可以跳班了。 OK， 我讲得很斯文的。 OK，我不讲驱逐人家走的，非常不好听。你可以 move on 了，可以升级了。那十几万这种人，他不接待，他怎么信耶稣呢？传令支持传道人的人，他不接待。OK， 这种人，出钱参与福音工作的人，他不接待。啊，这些都是教会里面重要的人物，他不接待，所以这种人踩下去了，他就什么搞起来了，他用这个办法。那上帝恩待我，我在纽约这里45年，学到很多功课。啊，再一次告诉你，现在录下来很好，一辈子都会听见我讲道，到北京也会听见我讲道啊。我最近你上喜乐平安就知道了。我们有朋友去北京，他们呢一开就看见我在北京那里讲到，上帝恩待我。2007年，我在丰台新教堂讲到那录影还在，而且有电台广播出去的，那边有我的录影，我的讲到录影光盘，那个时候还没有 flash drive， 现在叫 U 盘是吧？以前叫光盘。他我讲完到半个小时，他光盘就可以出卖了，好厉害的。2007年10月28号，那一天那个礼拜天有2堂都是我讲到，立刻就有人排队要去买那个光盘，他们卖6块钱人民币，不是美元，
一个光盘6块钱，但这个钱不是我要的 ，OK， 我不要。他们那边有人排队去买那个光盘，所以有人呢要听我讲道，这样不能从我们这里寄去，你直接到丰台教堂，北京丰台教堂那里，指明2007年10月28号那两个光盘，从那里买。你要从那边买，然后在那边的录影放出来，在家庭里面研究。如果有人反对，你就告诉他这是丰台那里买的，明白意思吗？这是我们中国这边的中国造的，在丰台教堂那里买来的，他们公安也不能管的，因为这是合法的出钱参与教会事工的人，是教会里面最重要的人，但是他不接待。所以我若去施洗约翰，这个使徒约翰，使徒约翰呢是最讲爱心的。如果你读约翰福音，你读约翰一书、约翰二书，现在是约翰三书，他一共写了这些书，里面都是讲爱爱的，讲爱，讲很多爱。所以我若去，那讲爱心的人讲的话，我常常要强调，免得有人说我这个陈教授没爱心，不是讲圣经的真理。所以我去必要提说他所行的事。从这里我又发现，哥林多前书13章第5节，英文圣经翻译错，中文圣经也翻译错。他这里说啊，他做些恶事，我去你们那里的时候，我要提说，我要讲他的事。这是什么事啊？就是他做的恶事，我要记得，然后把他讲出来，我要记得把他讲出来。哥林多前书13章第5节，那里讲爱不记人的错，是翻译错。爱不记人的错啊，使徒约翰非常爱，他记人的错，看见吗？上帝也非常爱，他记我们的错，到世界末日照我们的错审判我们。为什么我们需要信耶稣呢？我们信耶稣受洗的时候，洗去这些罪，用耶稣的血遮盖我们的罪，在神面前，因为在耶稣里面，但我们没罪，是这样得救的嘛。OK， 上帝恩典，现在我会把它搞清楚。我必要提说他的事，他用恶言枉论我们。他英文精彩 ，accuse， malicious， malicious， OK， 非常邪恶的事情，就是 falsely 是假造出来的。使徒约翰是没话可谈的。这是我们广东话的表达，没得谈，没话可谈的。我使徒约翰是没话，没有恶可谈的，他用恶言撒谎论我们，自己不接待弟兄，有人愿意接待他也禁止，只要将接待弟兄的人赶出教会。那个时候已经有这种事情，所以你不要奇怪现在有这种事情。上帝恩待我，我50年60多年来从来没有人能够把我赶的，只是我也不受赶人家，不需要赶的，上帝恩典。我讲到的地方都有什么？有一种正气。我们中国人有一句话，邪不能胜正，在我的身上表现出来。我在的地方，基督教会里面，魔鬼来了，也要假装是光明天使。上帝恩典，来到基督教会，他是魔鬼，也要假装他是光明天使。这个人不假装，打压
传福音事工的人提高自己啊，这个打样我是最近学的啊，对不对啊？啊，学的好不好？我是半桶水啊。OK， 打样传福音事工的人提高自己，所以他叫做什么？我优先。我们讲一句话，我们中国人讲道是最好的，这凭什么本事？明白？你凭什么打压人家是你优先？是你跑快一点比他们更好？好像我刚才讲的，他们外国人、美国人、英国人，香港美国人、英国人很多的，他们守时间吗？我比他们守得更准、更长，明白？我比他们守得更准、更长，因为这样的优先，你不是外面找人去打他，倒在那里，我优先，这算什么英雄呢？这算什么呢？打掉人家自己优先，这些人是笨蛋啊 ！OK。打压传福音的人自己优先，圣经总就有了，2000年前了，2000年使徒约翰记载下来的。我们要怎样带这种恶人呢？而且是使徒约翰有爱心的使徒说的，用恶言假造的恶言毁谤我。我们要怎样对待这种恶人呢？圣经讲的，不是我讲的。亲爱的弟兄啊，不要效法恶，啊，把他定罪了，这是恶，不要效法他，要效法善，耶稣基督的榜样，行善的束缚神，行恶的没有见过神，非常斯文，这是我陈旧案最喜欢学的。我们要赶人要赶得斯文一点吗？明白吗？你可以进步了，升班了 ，OK， move on 了，啊，有不相信，我们不欢迎你，很不好听 ，OK， 请你离开，不好听 ，OK， 你升级了 ，OK， 离开这一班了，行恶没有见过神是什么意思呢？很精彩，这样自我优先，未曾见过神是什么意思呢？你明白吗？希望你明白啊！他没有见过神什么意思啊 ？OK， 没有见过什么事情啊？哈，下地狱，没有见过神什么？没有信耶稣，没有得救，不能见过神，不能见神是什么？不清洁的人，因为使徒约翰已经说他是恶人，他是作恶的 ，OK， 就已经定论了，耶稣的方法了。啊，把他忘记了。刚才我们讲的那人的方法，打压人家，压下去，这个非常不好。我在纽约45年了，听见很多这样的事情。我们中国人找到一个好公司，不愿意介绍其他中国人进去。你为什么知道为什么吗？介绍其他中国人进去，等一下他把你打压出来。有这个事的，我在这里40几年有这个事。你找到一个好公司，你希望有多一点中国人，大家一起来干。很多中国不是这样的，他一进来以后想办法把你干掉，有这回事，非常凄惨，这个非常不好，我千万不要搞。用耶稣的方法，你们当以耶稣的心为心。今天早上，这个礼拜我写了2篇，但是还不满意。所以今天早上突然间有一个灵感，我突然间发现这个世界非常凄惨。我突然间醒悟，全世界可能没有人，我用可能很客气了啊，没有人明白信耶稣是什么意思。可能所有我们自己这里没有人明白信耶稣是什么意思，
我今天已经赶快把这些经文呢列下来了，放在那里，人家提醒我别忘记，等一下我第二次会忘记了。OK， 上了恩典，我有个灵感，什么题目立刻就有经文出现，然后我要赶快把它写下来，连续把它写下来，就是这些讲这些这样来的。OK， 然后要思考，要哪一个怎么样编排，不是容易的事情。上帝的恩典，你们当以基督的心为心。所以我们信耶稣要换心，我们的心改不了的，没有办法改的。这是旧约圣经耶利米书里面27章第9节已经告诉我们，人心坏到极处，没得医，所以你必须要换心。所以以弗所书4章17节，使徒保罗写这本书的时候，他坚持说，我坚持的你们必须改变，不要好像以前没有信耶稣人这样做。那今天是一样，没有信耶稣人他们想办法打压其他人，抬高自己，这是没有信耶稣人做法，我们不干。人家能够守时间，你不要用事情搞到他不能守，这是也可以办法搞得他不能守，这不算英雄，你要比他守得更长更准。有基督的心为心，他本有神的形象，非常高等。在约翰福音10章30节，耶稣说，我与父原为一，就这里一样，三位一体的神，三位一体，上帝恩待。我是中国人，是美国人，讲英文就麻烦了。所以传福音讲英文呢，有很多地方很麻烦，这是其中是一个。三位一体，他们出来一个 Trinity， 造出了一个 Trinity 的字。现在我们这一代人呢，非常有福气，我们这一代人出现了很多新字。自从有电脑网络，我们就出了很多新字。所以你现在买的字典呢，它加了很多新字啊，就以前没有的。所以这个 Trinity 这个字啊，也是信耶稣以前没有的，所以圣经没有这个字 Trinity。 所以他们就摩门教厉害了，摩门教就用这一点打压全世界所有其他的宗派，所有其他的宗教，浸信会、卫理公会、OK、神教会、啊、还有这个圣公会，甚至他们的耶和华见证人会，都给他们打压。摩门教都打压他们，怎么打压呢？你们 Trinity 这个字圣经有没有？他查不到，把所有的宗派都打压了，你们没有照圣经，看见了，你们讲 Trinity。 所以很多时候他们来在这里，他们经过我拉他们进来了，人家是这是异端，不要搞了，我就拉他进来，我要教训他们。19、20岁你在这里胆敢挂这个牌子某某长老，我说你不长也不老，我又长又老，我比你长老，我才是长老。如果你19、20岁长老，我是你爸爸，对不对？我是这样子。他就要问你信 Trinity 吗？我说信。他说 Trinity 这个字圣经有没有？我说没有。那为什么你信？我说我不是信这个字，我不用这个字，我用三位一体。多少个字啊？4个字啊，明白吗？三位一体，我用4个字，不是1个字。你头脑清醒点 ，OK？ 我那个点着他，你头脑清醒一点，听清楚。
我是三位一体，我是四个字，不是一个字，他搞不定了。还有，好，你四个字伸进来一张来一写，哇，真是很厉害。所以没有人够他变的，这个陈佑翰他们没有办法。我说你看，小心听啊，这样录下来啊。佑翰十章三十节，耶稣说我耶稣与父原为一，那两个一过了啊，听清楚啊，你头脑清清啊。耶稣说与天父原为一，那两个一过了啊。然后约翰福音四章二十四节，神是灵，那神与灵一个了啊，明白没有啊？你会一点点代数吗 ？A 等于 B，B 等于 C， 所以 A 等于 C， 它没得变了，是圣经里面来的，两件圣经就搞定。啊，这里讲耶稣说我有神的形象，我本来就是神，道成肉身在地上。OK， 圣经里面教训，虚己反打私己，取了奴仆的形象，人都成为什么奴仆？罪的奴仆，魔鬼撒旦的奴仆，非常凄惨。所以耶稣虚己 ，OK， 成为人的样式。耶稣成为人的样式，好像低微到我们人成为蚂蚁的样式，这是我能想象的比喻。圣经没有，你不要去找啊。圣经有没有一句人好像蚂蚁 ？OK， 我是这个比喻，谦虚自己，明白吗？耶稣本来是神，道成肉身，成为人的样式。如果我们要做个比喻，就是好像我们现在堂堂的人，好像逼为到蚂蚁这样。反倒啊，既有人的样式了，就自己卑微，全心顺服，以至于死，而且死在十字架上。我上个礼拜讲完，使徒保罗有一根刺，记得我讲有哦，天天你做上个礼拜没来，问他，使徒保罗身上有一根刺，我上个礼拜讲什么？我这个身上有好多刺，所以我一想到我身上有这么多刺，怎么我讲到还笑笑的呢？啊，这好像有问题啊！哦 ，OK， 存心卑微，那最大的刺就是使徒保罗身上最大的刺什么？他的手破，他的围巾，他用过的手破用过的围巾，哪去？都可以碰到病人就好，碰到病人就好。就是那个病人排在那里，他那毛巾、围巾扫过去都好了。他自己不能医自己的病，这很大的讽刺，很大的刺。我相信耶稣最大的刺是什么刺呢？他钉在十字架上没有死以前，下面的人就说：“耶稣啊，你不是神的儿子吗？”下来哦，这是最大的刺。在我来讲，我常常想，如果我是耶稣啊，我就下来站在他面前把他吓死，然后再上去。我这是会这样的，上了恩典。如果我是在耶稣，我就先把他吓死，打他下地，然后再上去。这是最大的刺，很难受的。他成为人的样式，所以神称他为什么？至高。所以我优先是这样优先法，理解吗？年轻人来的真的有福气，你优先要这样优先法，你谦虚，神把你升上去，你好好的干，忠实的干，等到有一天老板看见了，把你升上去。OK，
有人常常问我，你怎么这样讲道话呢？我说，如果你喜欢听呢，上帝恩典；如果你不喜欢听呢，你要习惯。为什么呢？上帝把我造成这样的，我是从小接根长大训练出来的，懂没？而且呢，我也不认为我这样是错，因为我讲的是绝对圣经里面的东西，你可以自己看。神把他升为至高，赐他超乎万民之上的名，叫一切地上、天上的、地上的、地底下面的，耶稣的名，听见耶稣的名都要跪下去。这是对了，上的恩典。我成愿传道的地方，没有异端胆敢打扰，没有的。因为我要问你们教会名字圣经有没有，他立刻就完蛋。 OK， 拜菩萨又怎么样呢？我造一个给你拜，我胆敢讲这个话的。 OK， 你喜欢拜菩萨吗？我造一个给你拜，担保比所有人都好。那我这是讲道理， OK， 我不是踩底人，是讲道理。因为人不完全，人造的东西一定可以改进，他写的书，他造的东西一定可以改进。我站这个便宜我都说明出来，我是站他的那便宜，他们菩萨造出来了，我研究一下把它改一下就行了。 OK， 这个很简单的道理。他们都听见耶稣基督的名字都要跪下去，要称耶稣为主，是荣耀归于天父。这样看来，我们亲爱的弟兄，你们今日常顺服，不但我在你们那里，就不在你们那里的时候也是顺服的。你必须遵守圣洁的真理，战战兢兢做成你们得救的功夫。所以我们得救了是一句一直要得救，因为你们立志行事为人都是神在你们心里运行，为要成就他的美意。这句话在这里我讲到60多年了。 OK， 就是现实圣经这两样最要紧，我讲的我亲眼看见的现实，还有圣经的真理。凡所行的不要发怨言，请沾论你们，使你们无可指责，诚实无为，在弯曲背谬的世代做成无瑕疵的。我这个瑕疵应该是王字边，我忘记把它改掉了。你们显在这世代中好像明光照耀，将生命的道表现出来，叫我在基督的日子审判的时候好夸我传道没有空跑也没有徒劳。是什么意思？你们都是得救的人，理解什么？我可以在上帝面前，上帝啊，这个某人是我讲到信耶稣的，证据在这里。雅各这样形容，你们中间谁有智慧的，有见识的，智慧温柔上显出善行。美国人有一句非常好的 Seeing is believing， 你要看见了才可以信，特别是你刚没有信耶稣的来往，你要看见才可以信。你们心里不要怀着苦毒、嫉妒、纷争，不可自夸，也不可说谎话抵挡真道。这样的智慧不是从神来的，是魔鬼来的。现在世界上很多人信耶稣，但是呢是魔鬼的儿女。这是圣经里面讲的，耶稣自己讲的，约翰福音第八章那里，在何处有嫉妒纷争，就有扰乱和各样的坏事，这是圣实。这2000年他们都明白了，唯独从上头的智慧，先是清洁，后是和平、温柔、温良、柔顺，满有怜悯，多结善果，有没有偏见，没有假冒。结论了，腓立比书2:3，凡事不可组织，不可结党。现在我们翻译是组织宗派，不管如何，你不能组织宗派。不可贪图虚浮的荣耀，
觉得神是存心谦卑，过人看别人高过自己，阶级高过自己，那这是我准确的翻译，原文里面翻译出来，腓立比书第二到第三，他们的我们做人要谦虚什么？美国人有一个非常好的，我来的时候才能学，叫什么 ？Lady first， 男士看见女孩子在旁边，把给她开门。我直到现在都是，好像去餐馆啊，去什么时候啊，我看见有人，我就拉上门，等他先去，应该是这样。OK， 看自己的官，人的官阶，做官呢、啊，兵丁里面了、啊、，OK， 就军队里面，他的官阶比我们高，是这个意思。信耶稣人要追求让别人优先，这是信耶稣人追求让别人优先。耶稣是我们的救主，他与神人为一，他降下来成为人的样子，这是我们的榜样。愿神赐福保守之人好好的学，我们信耶稣是人家优先。好像我们等一下走路离开这里啊， OK， 有时候如果我们人多啊，如果坐满了，有些人要从这里出去，没等一下有人要赶路啊， OK， 今天我们有那个